你好，欢迎收看《新闻面对面》，我是谢仲。来看为你介绍今天要请到的特别来宾，左边第一位新北市议员卓冠廷，五哥好，大家好；资深媒体人姚慧珍，大家好；政学教授范世平老师，大家好；右边为你邀请到台北市议员李柏玉，大家好；桃园市议员备少将于北辰将军，大家好；资深媒体人康仁俊，大家好。好，今天全中华民国只有一条政治新闻 ，OK？ 那民众党前主席柯文哲柯前主席今天交保，那你看到在今天所有那些过程，大概在2点多左右的时候，那柯文哲在很多小草在迎接的过程当中，然后直接走出了北院。那同时，当然他也说了一些话，他一出来以后，当然感谢了小草，感谢了非常多。不过在他讲的所有内容里面，有几个大家关注的点，当然第一个他一定会提到赖清德总统，第二个他直接定调这是个冤狱。那甚或在这整个最后的结尾，当他要坐车离去以前，直接说了绝不屈服，绝不投降。来，让你先看一下今天柯文哲前主席在整个出来的过程大概的一些说话。来，首先还是要谢谢小草们的支持，这一年来，因为有你们，我才可以撑到现在。请问，检察官，你们查了1年，到底查到什么？什么都没查到，就是这几个检察官把中华民国的司法社会信任度全部摧毁掉。其实大家心里面都非常明白，大罢免32-0，检察官是很重要的因素。以前韩国瑜说“莫忘世上苦人多”，但是我们从来没有跟苦人一起生活过。我现在才知道说，有机会去看到台湾社会的另外一面。怎么会有？以前我说，这个不是大家现在都有健保吗？我现在知道说，原来去看一次门诊还要挂号费170块，你身上1毛钱都没有，你什么事都连看病都有问题。台湾民主化30年，怎么还有这种冤狱？我个人的苦难就这样过去了。但是我希望台湾以后可以更好一点呢，不要这样，为什么要让整个国家陷入四分五裂？赖清德，你好好想一想吧。台北加油！加油！加油！好，从上礼拜五，那北院直接裁定柯文哲7000万交保以后，当然呢，突然出乎大家意料，就是裁定了交保，但是并没有马上交保。柯文哲柯前主席说要再想一想，想了以后，一直到今天礼拜一，那陈佩琪凑了7000万交保出来。过程当中所讲，好，大家就在问所有这一切。当阿北感觉上，你看刚才阿北所说的话，所有的过程，感觉上满血回归那个过程的时候，好，第一个。为什么中间要拖了几天？那阿贝呢，在那里面在深思着到底会是怎么样一个事情？好，第二个，接下来有人在讲阿贝出来以后，民众党有2个太阳吗？甚或有人说没有2个太阳，那永远只有1颗太阳，那颗太阳是不是就是阿贝呢？对于黄昌主席在未来那整个民众党的一些运作又会怎么样？好，接下来就蓝白合之间，那现在看起来所有要把赖清德站在对面的所有的蓝白之间政治人物，你横扫一遍过去看。阿贝无疑现在看起来是不是真的就是第一品牌？如果这样的话，在未来2028，好，从2026一直到2028，那是蓝白合，甚或有人现在开始用白蓝合，这会不会影响到包括现在看起来对国民党来讲，2028呼声最高的台湾市长卢秀燕，那未来会是什么样一个组合性呢？而这所有的一切，当然刚才最后那句话，来，冠廷，是我们一开始就直接说，有没有看到阿贝刚才讲的那几句话？他想象不到。在21世纪现在，台湾还会有这种冤狱。第二个，赖清德，你好好想一想吧。接下来绝不屈服，绝不投降。对我先讲哦，柯文哲今天在这个台北地院啊，让他确定交保出来之后，所发表的这一篇演讲，社会大众对他褒贬不一，但我个人我觉得是准备好来对外发表的谈话。这几天他有认真思考过啊，为什么呢？起承转合全部处理得非常好。一开始的起，他怎么起？他先感谢小草。感谢完小草之后，他要论述的是北检什么都没查到。过去这1年来，我们在节目上面我们看的所有证据、北检的起诉书、媒体的报道，已经全部都不算数了。柯文哲今天定调了一件事情，他开头就是告诉大家，北检什么都没查到。至少他的支持者被巩固了。这个话不是什么媒体所传的，民众党讲、黄国昌讲的，是由被告柯文哲讲的。他定调了一件事情，北检你们什么都没查到。他把他今天这个出来
第一件事情所要传达的讯息就是柯文哲是清白的，这讯息表达的非常的清楚。第二个起承转合的承，他话锋一转，转到了对国民党喊话。他怎么会突然去提说，这些检察官啊骂北检，我们觉得很合理嘛？可是他突然去提32-0的大罢免的这一件事情，他认为是北检的检察官造成的。其实是不是北检检察官造成的根本不重要，可是这个是在对国民党喊话。国民党，你们的32-0有我柯文哲的功劳，因为我被检察官压了，所以国民党你的32-0是我柯文哲有功劳，就是起承转合的承转，话锋一转转向。开始温情喊话，他说他自己要反省，过去当市长、当医生都太强硬。他在里面看到了莫忘世上苦人多，还特别 quote 了韩国瑜讲的话。我要强调哦，他今天说的发言没提到黄国昌3个字，但提到了小草，提到了韩国瑜，他去讲了莫忘世上苦人多，他提到了在里面看到很多社会的底层。话锋一转，要让大家看到他的高度，他苦民所苦，在里面重新的反省自己。最后起承转合的合。他直接从他嘴巴定调他的这个案子叫冤狱，我完全不认同柯文哲讲的话，可是柯文哲的战术跟战略非常清晰。他最后定调完冤狱完之后，矛头指向赖清德总统，然后告诉赖清德说：“你让台湾搞得4分5裂。”尽管这个案子不是赖清德搞的，这是你柯文哲自己搞出来的，可是他最后这样子留下这一句话。讲说赖清德，你好好想想吧，然后离开了这个受访的场合。我要讲的是，离开完受访的场合，他可能觉得意犹未尽，他可能觉得还有一些重点没讲好，应该要加码，所以他在整个簇拥前面由黄国昌跟馆长开道，后面他是超级巨星，前面他2个人帮他开道的状况底下，一路的走，几十公尺不远处前面的车子，他走了几10分钟，他走了非常长的一段时间，而这段时间。他一共拿起麦克风，对大家讲话一共3次，所以有人说他其实今天是受访1+3次，他到最后跟大家讲他绝不投降，绝不屈服，最后继续细心喊话，然后对着所有他的小草们，讲这样子的一个诉求，就这个是非常完美、非常精心的一个设计。当然有很多朋友熟识柯文哲，认为说他今天讲话好像比较钝呆，然后反应没有以前快。因为他柯文哲善用的，过去这几年来我们看得非常清楚，他善用是他生活的一些案例，他生活的一些经验，然后来扣到时事。可是他1年他能够讲的案例跟时事，大概就是他在狱中在看守所看到的一些状况，这是符合他的人设的。我回来讲哦，今天这个状况代表什么意思？我们还是看一下这个画面哦。今天小草追着囚车，狂喊司法不公，还我阿北。今天迎接柯文哲下面这边有啦啦队，有纠察队。有来喊口号说不要放弃，要战到底。网络上煽笑的也很多，可是我要提的是，如果今天不是柯文哲，不会有这个场面。这些柯文哲的粉丝是发自内心的。我会讲，我们今天也不跟你讨论说法律，他到底有没有罪了，也不跟你讲他真的什么那个骑着飞轮300万，这对柯文哲的粉丝都不重要了。今天显示出来一个是，不要再讲民众党有2颗太阳，民众党就是柯文哲，柯文哲就是民众党。当黄国昌站在他旁边，当黄国昌在前面帮他开道，今天柯文哲开始要展开全台湾20几个县市的这个巡回的演讲，这代表什么意思？今天民众党未来的走向，我自己认为，接下来是我的判断，我认为民众党接下去的战略会比黄国昌时期来的有弹性。黄国昌在过去1年所领导的民众党，它代表的是往更深蓝靠近，抢到国民党的深蓝支持者，认为比深蓝还要深蓝，是黄国昌过去1年所带的民众党的走向。可是柯文哲出来，我认为他战略会变成比较弹性。我不会奢望说柯文哲出来什么跟民进党合作什么，不是。可是他在不同的议题上面，他会以民众党的发展为第一优先。我们试想黄国昌的战略，民众党不会有什么大发展，民众党只会比蓝还要更深蓝，比蓝的还要更激进。可是柯文哲他要想的事情是民众党的发展，民众党未来有没有机会更大？他在想的是他2028年能不能参选。你看到一个精神科医师沈正南会在柯文哲还没出来之前就写文章讲国民党，你有没有准备好要柯卢配？在柯文哲还没出来之前，一个挺柯文哲，某种程度一部分代表柯文哲方向的这种网红也好，医生也好，讲这样子的话，其实柯文哲跟国民党的喊话已经在进行中。我们想一个状况，接下去柯文哲的布局一定是全台布局，手上有打几张牌。新竹他有高虹安，有邱成远；新北市他有黄国昌；台北市他有黄珊珊；
这些铺排都是柯文哲跟国民党谈判的筹码。那两条轴线不冲突，他面对民进党政府，他当然继续骂说，哎呀，是司法啊，是冤案啊。可是他对国民党的压力会直接就从今天开始会开始出现。我问一个问题就好，请问从今天开始，柯文哲在全台大巡回，今天到台中去的时候，罗廷伟、黄建豪、廖伟翔要不要站在旁边？要。今天他在台北市的时候，徐巧芯、罗志强、王宏威要不要站在旁边？要。他到新北市的时候，叶元之、廖先祥等人，张志伦需不需要站在旁边？要。柯文哲已经在今天出来的演讲很清楚跟大家讲了，是32-0是检察官压他造成的。未来国民党怎么样买这个单，怎么样还他这个人情，就是柯文哲现在开始要跟你们要的。未来国民党怎么样买这个单，怎么样还他这个人情，就是柯文哲现在开始要跟你们要的。来，慧珍有没有注意到冠廷刚刚讲那个感觉？那个32-0一出来，意思就是我是用我的肉身，是用我被压1年换到你们一个32-0。我不知道等一下博弈可以回应这一块，但是你有没有发现熟悉的阿贝回来了？从第一天回来的阿贝所讲那种感觉，尤其那个所有的气势感觉上就是大杀四方的那种气势。现在看起来了，未来当然大家看到2026是所有的地方选举，不管怎么样，但是当还没有出来以前，媒体上就已经讲说会不会要巡回台湾各地感谢小草，所有这些看起来的话，这完全不像以前任何一个，不要说是戴罪了，胜过因为他还没有判，但是就算涉及到贪污罪啦或者什么东西，也没有人会是这样做的啊。是。我觉得柯文哲今天坦白讲，他一开始上来的时候我觉得他还有一点点好像没有恢复到以前的柯文哲。如果是以前的柯文哲，他就定位，然后看的时候，旁边就会有人喊“清清白白，清清白白”，那阿贝就会讲一句话，他的第一句话应该讲：“你们不放弃，我就永远不放弃。”哇，他如果那一讲，不是整个气势就整个哇炸锅。结果他今天一开始先去细数他在监狱里面的一些状况啊，然后什么啊，但是他在这个细数，而且其实说真的，他就是跟9月初的那一次开庭的内容。大概有8-9成是接近的，其中我稍微比对一下，只有几个是新的。第一个就是刚刚提到的32-0。他讲到32-0的时候，我就第一个反应是，上次是谁把柯文哲跟32-0这件事情连在一起？朱立伦。朱立伦在823整个大罢免那个结束之后，他就说，过去这一段时间，不管是柯文哲的案件，还是他们自己国民党的相关案件，都有所谓的过度羁押的一个状况的问题，侵害到人权，所以他不是就呼吁，就是说应该要赶快把这个在野党的前主席就是柯文哲给释放出来。所以我觉得把32-0这件事情跟羁押跟柯文哲联合在一起，是朱立伦先去丢的这个梗，然后现在柯文哲出来之后，继续再把这个梗给接下来。所以在这个过程里面，其实我可以确定一件事情，蓝白未来会继续把这件事情往下走，这是蓝白合作的一个根基。第二件事情，柯文哲在谈话的时候讲到另外一个，跟我羁押的已经换了9个人，其中有4个都是车手。这代表什么意思？台湾诈骗问题多严重？而诈骗这件事是台湾人民不分蓝绿白，不分任何政党，大家心里永远的痛。今年光是因为诈骗而全家这个一起离开的有好几个案例了。所以柯文哲事实上为什么去讲诈骗这件事？我觉得这个是戳到现在执政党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施政上的问题。第3个，他讲什么？讲穷。讲什么？一看健保都要170块，然后甚至他在之前的脸书又有讲到说，有的人什么钱卡里面连1毛钱都没有，所以穷的这件事情也是我们目前大家会担心关税之后已经无薪假，所以你看他起手是这3个点，某一种程度上都是在直指赖的核心。可是我必须要讲因为柯文哲他有讲，他说什么？他之前没有看过这个台湾社会的另外一面。你不仅没有看过台湾社会的另外一面，你甚至是在你台北市长的办公室里面骑着飞轮收300万，而骑着飞轮收300万的过程里面，人家300万给你，你还谢谢。你不是说你没有看到底层的比较辛苦的那一层面而已，你是高高在上，你是在你的办公室里面收人家的进贡，
所有的一个苦都是柯文哲在受，柯文哲被钉在了十字架上，睡在了马桶旁，每天太臭了。但是你也不能说来了就来了，但是所有的苦是黄国昌，是柯文哲在受。黄国昌在外面享尽所有的政治光环啊，不断的柯批怎样怎样，柯批怎样怎样，然后呢变成打绿低品牌，所有的就变成是黄国昌有没有声势越来越高，越来越高，甚至高到变成是卢黄配都出来了。结果现在柯批已经不需要，已经被放出来了，当机顿时失去工作。我不用再在那边假传圣旨，我不用在这边以柯批之名，因为柯批现在可以自己肉身出来说，那顿时黄国昌就失去了所有的一个舞台。所以你会发现很有趣哦。现在柯批的自由之声日，竟然没有想到是民众党党争之时啊！你看柯批的人才出来，还没出来。林真宇马上第一时间，他这个发文的时候是柯批还没出来哦，整整1年就把时间留给家人吧？你在讲什么？怎么会这个时间点？你们应该要在现场讲。柯文哲清清白白不是吗？你怎么在他人都还没走出的时候，你就马上这个贴文？这个贴文再怎么傻的人一看也知道，但你就是挺黄国昌嘛，不然你怎么会在这个时间点讲这个呢？那为什么他要在这个时间表态？为什么你要叫柯文哲 silence？ 为什么你不希望柯文哲出来？为什么你不希望柯文哲在政治上有他的影响力？因为一旦柯文哲的有影响力，那黄国昌这些人，现在目前台面上这8个不分区的立法委员，他们怎么办？所以除了林真宇之外，另外一个也有相关的，叫柯文哲不要再有实质影响力，不要全台跑透透的是谁？是张启凯的嘉义的办公室主任，一个许宪文还是许文宪先生的。那为什么现在8名的不分区的立法委员，现在有2个，一个为他爸爸在着想，一个为他的老板在着想，所以这代表着其实民众党自己内部的一个相关的一个可能不要说夺权啊，但是到底谁是真正的号召者，谁是真正的太阳？我觉得这里面有一把戏，一个拳斗在里面，但是看在蓝营里面，当然。柯文哲比黄国昌好嘛？第一个，柯文哲有紧箍咒，不能动摇到我的不能来跟我抢所谓的这个总统、副总统的这个相关的，他不能选嘛。然后第二个，他不会有到最后合作之后，可能一脚把我踢开这相关问题。有一个事情很确定政治实力就决定一切。政治能量，黄国昌跟柯文哲高下已经很确定了。柯文哲的能量大于民众党，民众能量大于黄国昌。这大概我觉得大家应该政治圈的人都很清楚，因为柯文哲他拿的票是比民众党还多的，而民众党比黄国昌来的大。我从什么地方可以看到？今天也跟大家分享一个有趣的事。柯文哲今天出来的待遇啊，从媒体的角度这个叫做超越选总统的规格。为什么？今天你知道吗？各家媒体罕见，你看到各个画面为什么取得这么好？媒体在今天柯文哲交保之前，超过10间以上的媒体协调10个点全部共讯。什么叫共讯？共讯就是我们协调好，比方说，这个点由年代来共讯，只有年代在这里拍，提供给各家媒体。我跟大家报告，如果不是非常时期，不会有媒体理你这个协议啊，因为大家都想要自己抢到好画面啊。结果今天协调到什么状况？什么清点柯文哲保释金一家啦。交保地检署一家啦，地检署收发前大门口一家啦，地检署大门外一家啦，柯文哲媒体联访一家啦。面对群众讲话，请媒体自律不要跟拍。面对媒体讲话，潮化线又有一家啦。柯文哲到家门口过火炉有一家啦，到他家门口定点又一家，还有一个媒体跟车，避免发生车祸，跟车子的有一家。你知道这是什么待遇吗？这是连选总统都没有这种待遇。所以他的能量，这个是黄国昌过去1年来没有办法达到的一个状态嘛。所以柯文哲接下去一定会善用他这一个政治上的能量，然后去做他想做的事。OK， 那等一下范老师，请问一下，从政治学角度问一个问题：柯文哲礼拜5的时候就可以交保了，但是讲说他决定礼拜5不要交保，他要再深思一下。请问一下，你觉得这2天到底深思什么？深思出来以后，包括今天所讲的这些话，你觉得对未来政坛的影响是什么？深思就是我们今天看到他的演讲嘛，他想2天这个稿，对啊，就是为了想这个稿吗？对啊，但是我觉得不单纯如此啦，我觉得他在行述就是阿伯加我抽不出这2000万，
哦，所以我没有办法马上就是你要7000万，对，你讲完以后，中午讲完，然后我下午2点3点我就凑出7000万，对，啊，因为大家也会看，对啦，其实大家有时候也会看那个保释金多久凑出来，会不会反映一些身家底啦，或者什么这些？对啊，那你们说我那个拿妙天1000万没有嘛？说我拿这个小沈1500万没有嘛？说我齐飞轮拿300万也是假的嘛？他就告诉了他，其实诉求的对象是他的支持者。对他已经在用，你看他用这个方案，他可以多撑2天。然后还有一件事是什么？他好整以暇嘛。我柯文哲没有那么猴急啊，我是按得住性格的。我没有说礼拜5中午交保，我立刻就受不了的，表示我阿北是有底气的。我沉得住气啊。我觉得他在跟这些小草表达我的心态是这么的成熟。虽然我们知道提出交保是他，可是他没有说哇，这个要看起来哇好开心啊，然后就忙着去终极，没有，他就是我就是泰然自若啊，我就是这个坐在台在牢里面继续再多关2天，他就展现出他这种个人的领袖的魅力，跟他的人格，就是在那个看守所里面，对他来说，其实某种程度不像一般的被羁押的那个人，因为我说实话，一般我们如果要是律师帮当事人申请交保啊，停保那个拒保停押什么，只要下来以后，一定是想尽办法，能多快就多快。对啊。但对柯文哲来讲，那几天某种程度在酝酿的是另外未来出来以后更大的一些。对，就是他的确就是一个具有国家领导人层级的，然后我做的是政治黑佬，我就是曼德拉，我就是台湾的翁山书记，对，他要展现出这个嘛。然后你看，你说他真的凑不出那2000万，不可能嘛？他去年12月27号立马就7000万啊，他当初是跟党部借3000万呢，那为什么你拿到党部？他这次的7000万，或者那个是陈佩琪讲说他们家7000万这次的来源，对不对？他说应该是说上次是3000万，对不对？他自己筹，然后呢，他就跟他婆婆总共这边还有他的妹妹借了各1000，所以就5000万。然后呢，这个后来他就说上一次是有那个党部借了3000万嘛，那这一次好像有一个2000万是他们自己卖地的，对。所以其实我觉得，你看3000加2000就5000，5000再加他婆婆跟那个妈妈这个跟妹妹加起来就7000啦。根本不需要跟外人借所以实钱应该不是这么大的问题。我跟你讲，我甚至怀疑他就是在给那个等黄国昌从日本回来抠人，然后同时也给媒体机会，让媒体可以铺刚刚讲的整个一连串的 round down， 不然你礼拜5临时媒体来不及拉人，也没有办法，黄国昌也还没回来，没有办法有这个盛大的那个王者回归的一个秀啊。应该是给大家一点时间。所以我觉得你说党部那3000万去年然后今年被掏空了吗？不可能嘛，所以他就是在装的感觉，就是我就是不如你们讲的那么有钱，而且这2天这个谁陈佩琪不是说他们家现在这个看起来是家徒四壁，所以那我觉得他今天的这个铺陈，你看他那个陈志涵有讲句话说柯文哲不想欠人情。我觉得他今天的这个铺陈，你看他那个陈志涵有讲句话说柯文哲不想欠人情，那你去让他表示，我觉得这件事情黄国昌听到背脊发凉，因为去年黄国昌借他3000万，那我们还人情给你，让你当党主席哦，这是还人情给你了，因为其实柯文哲可以不让黄国昌选因为你自己当初要成为民众党不分区的时候，你提出什么条件？我不碰党务，我光这条就可以不让你选哦。就我让你选了，我人情还了，可是我今年不想再欠你人情。因为这7000万主要也是这次法官裁定的时候，直接在裁定主文里面也直接讲说要用自己的名义去凑这7000万。因为上一次大家还记得黄昌是请他的太太，那不是一个皮箱啊，然后中间有支援大概3000左右吧。可是这就很奇怪哦，那为什么陈佩琪自己说是党部借我们3000万？到底这3000万是黄国昌的太太高翔借的，还是党部借的？我觉得这整件事情，因为他们之前又说柯文哲不出来的原因是因为不想欠人家人情。那如果当时是高翔借的，那你们这一次不想欠人家人情，意思就是不想欠黄国昌太太的人情喽。那如果是这样，那为什么陈佩琪在上次会说是跟党部借的？
我觉得这件是个很奇怪的问号。来，范老师，对，所以我觉得黄国昌接下来真的就是柯文哲交保，黄国昌跌倒。他上礼拜二也在地检署也跌倒了嘛，跌了差点这个四脚朝天。那为什么？因为你这个党主席就实质你就已经掰咖了嘛，跛脚了嘛。所以有人说这个叫做大政奉还了。黄国昌把大政还给了柯文哲嘛。我这打个比方就是。大家还记得蒋介石是1948年是我们中华民国宪法行宪以后的第一任总统，这当时国民大会选出来的。可是因为当时他独裁专制嘛，很多那个学生都就是罢课啦商人罢市啊，工人罢工嘛，所以他1949年1月他宣布下野，然后由谁来当总统？就是李宗仁。但是李宗仁有没有权利？没有什么权利，没有权利。为什么？那时候国民党是以党领政啊，以党领军啊。李宗仁虽然是军人出身，他根本带不动军队啊。所有军队听谁的？还不听蒋介石的？蒋介石是国民党总裁嘛。所以，即便柯文哲没有党主席之名，他有党主席之实，有实质影响力。但我们看到黄国昌，他在最近一段时间，你看不得了，还有什么4大金钗，然后他们那个830的时候去冲那个赖清德的这个官邸嘛。那这些几个年轻的女生。都是柯文哲这是黄国昌想要提拔的，明年想要选县长、县议员、市议员，所以这些人是柯文哲所同样认同的吗？未必哦。柯文哲在这些地方都还有自己的人马嘛。OK， 所以我觉得，如果黄国昌掰咖了以后，那这些跟着黄国昌的四大金钗也好，或这些人，他们可能就会失势，然后由柯文哲重新掌握整个的党经济。那我觉得。黄国昌，我觉得他应该也知道啦，见好就收嘛。你看他昨天开始要穿一个 KP 嘛，对啊，用表达效忠嘛。他们之前是勇敢冲本来是勇敢嘛，现在变 KP 嘛，因为他也知道风向变了嘛。因此我觉得柯文哲接下来他会成为台湾政坛上一个少数，就是经过了司法的这样一个审判出来之后还那么高调的。你觉得在未来他的声势还会一路往上吗？因为柯文哲曾经在国内夸过一个好语，各位还记得吗？他说过，国内的政治人物民调往下降以后，还能够再上来的几乎少有。柯文哲是其中佼佼者。这确实啊，他当时那个声势还记得吗？结果后来往下以后，后来是世大运。就拉起来，一个世大运，整个往上攀，所以到2018，你还记得他跟小英的北门会两个人那个所有的气势或各方面，各位都还记得，所以他会不会再造国内的政坛另外一个奇迹？有可能。因为现在没有什么新闻嘛，但民进党还蛮开心的，因为现在没有人在讨论柯建铭了嘛，大家讨论另外一个柯嘛，柯文哲嘛，对不对？那当然两个都来自新竹啦，都新竹嘛，那民进党不要见缝插针，说你们开心，你还不满意嘞？但是我认为他的心境有出现一些改变，因为现在如果真的能够当上总统或副总统，他就不会就可以停止诉追哦。对，范老师，这个比较远，真的。这个这是2028以后的事啊。2028，对了。对啊，那你要先看的是现在过程这一块。当然，你觉得如果真的这样的话，他有可能问你大卫，你觉得？我觉得他的心态有改变。他说他在里面心态改变了嘛。因为他前年的时候蓝白会合不来，是因为当然除了黄珊珊反对、柯妈妈反对之外，我觉得他如果不是正的。他很难得到斗内，他还是比较在乎钱嘛，所以你去看，其实柯文哲对政治过去以来，他并不是那么热衷啦。他当那个市长，其实你看他的关系怎么市政嘛，他当市长第2任，其实主要是在弄钱嘛，对，但是他对政治他并不是那么的有兴趣。他2014年选上市长也是有点意外嘛，但是他现在会觉得政治是他的保命符，政治是因为法律战他很困难，你说但你觉得政治对他来说？不管你法律怎么判，只要有这个保命符都 OK。对，所以他未来他去如果他一审没有，就是一审如果没有10年的话，我认为他2028出来的机会很大，特别他愿意搭配当副的，那这个可以让他的这个诉讼他会当副，他不会抢政，不会抢政，不会抢政，因为他现在也不想斗内了啦，钱也看开了嘛，对，经过这一场风风雨雨，而且也没有人敢捐钱给他了啦。不过现在看起来的话，刚才讲的这些都牵扯到跟国民党会有关系，这个过程。国民党跟民众党之间的合作，从不管726啦、823啦，一路到现在看到柯文哲的态势，我一定听到有很多人
在过程当中，我觉得是有一些，也有人在考这些说，哎呀，在未来会不会柯会想抢正的啊？接下来是蓝白合还是白蓝合？你一定听到有很多这种考这事情。蓝营会怎么样看这次柯文哲强势回归这种？网络上还有写2028要柯正如父啊，真快啊！对，又开始了，你看，马上就开始。对，我先讲。大家都小看柯文哲了哦，柯文哲市长是一个学习能力非常强的人。从他市政府从一开始的医生素人一路以来，大家知道他的进步是非常明显，尤其是对于舆论包括很多的一些风向的掌握，他都是非常有强项。所以大家常常讲说，柯文哲接下来2028到底是要抢正的、抢副的、抢党主席？我就我个人的感觉而言，对于柯文哲而言，他最在意的不是他2028要当副、当正、当党主席。他最在意的2028总统不能是赖清德就好，对，他只要这个才是最重要的。OK， 对，所以大家一直想说柯文哲接下来会不会很冲动，会不会跟蓝来争什么太阳？我讲真的，他会不会有这种想法？我觉得会，正常，因为毕竟是政治人物，总是希望自己能够把自己的势力越做越大。但是再怎么大，最大的前提是什么？民进党下架换总统啦，我相信这是绝大部分蓝营。包括白银现在的心声，你觉得现在是柯文哲内心最大的 priority 排第一项的，没错，就是要把民进党把赖清德拉下来，一定是嘛。然后再来，我也必须要讲，今天柯文哲交保的谈话让我有一种不一样的感觉，因为我特别在听，他的态度跟以往比起来沉稳了很多。大家知道柯文哲以前讲话的态度是比较嘲讽或者呛辣，讲不好听点比较轻浮。大家这是你看，不管他讲话顺或者不顺，他整个话的基调是很稳定的在讲。当然，他讲的内容非常一样嘛，就是说什么司法不公啦，到底查了什么东西啦，质疑检察官的判断啦，还有什么要心存善念，尽力而为。但大家有没有发现，柯文哲讲同样的话，但是民众听起来感受，至少就我而言，我觉得有点不太一样。就是让我觉得他讲的是比较真心，而且是比较稳定讲法，而不是以前的那种喜欢单纯追求声量的讲法。我想看棒球，大家知道，一位好的投手或者打者要看的不是1-2场的比赛的杰出表现，而是看1-2个赛季他能否稳定的发挥。对柯文哲而言，这一次他讲话非常重要。他说他自己的个性要改，太强硬、急躁了，所以代表了柯文哲接下来如果他真的把他讲的话有做到，代表了他学到了，稳定的走下去，对政治人物才是一个能够走得长远非常重要的方向。那做到我不知道，因为对柯文哲而言，他毕竟以往的个性不知道。但是现在出来，知道以他这次的表现，你说他跑去跟小草讲话，为什么？当然是希望让小草嗨一点嘛。当然，现场讲话的时候，他也对于赖清德，希望他能够好好想想，也感谢他的小草，表示他对于他的声量很在乎。可是他表现出来的态度，也许会有人觉得不够精彩，不够他以前那种暴力狂暴哦，这个号召金句连连，对那种热血没有办法那么沸腾。但我跟各位报告，热血沸腾是一时的，冷静的、稳稳的走下去才是长久的。尤其是我觉得柯文哲在这1年来，照他讲的，我觉得他体验了很多，也想了很多。他知道接下来做什么东西对他才是对正确，而且能够让民众党能够稳健的走下去的。所以你说对国民党而言，现在像傅昆萁委员就觉得啊，你说柯文哲关押1年了，对不对？什么证据都没有，要7000万交保，那查办的人都升官了，再把曼德拉在台湾，这种讲法包括了。罗志祥委员也认为，可能要为柯文哲来确定一下有没有所谓的他推动一个政治破坏调查条例。对这些东西，对柯文哲是不是友好的态度？是，这不用问，绝对是。而且不只是这2位委员，我相信蓝白的人目前对于蓝白之间的合作都是处于一个很友善的态度。那当然还是要依法行政，这毫无疑问，不能够逾越法律。但是在接下来，我个人认为，柯文哲只要能够稳得住，你说黄国昌唯一的太阳，还是他跟柯文哲同样的太阳？不重要，真的不重要。重要是怎么样让在野党的声量能够持续的走下去。我相信在关了1年之后，柯文哲如果他连这种觉悟跟这种感觉都没有，还硬要在蓝白里面分个谁大谁小的话，那我只能讲，不要说2028了，2026可能就会出现县市首长的问题。所以我相信柯文哲前主席、柯文哲前市长是有智慧的。而接下来怎么运用蓝白的智慧，让蓝白在野党的合作能够更加的顺利？我觉得这才是执政党现在最担心的问题啊！所以我刚才讲嘛，你现在去看很多网络，已经出现了哇，柯文哲出来讨论柯文哲能不能选2028，这会讨论太早了，对啊，他的官司一审都还没打嘞，他现在连他家都还没有回嘞，就讨论柯文哲能不能够选2028。柯文哲说明自己都不在乎这个问题啊，因为有没有当选2028跟柯文哲而言不是最重要的事情。
柯文哲说明自己都不在乎这个问题啊，因为有没有当选2028跟柯文哲而言不是最重要的事情。但是网络很多都出来了，还说了柯文哲要正啊，因为他的能力比卢秀燕好啊，柯正卢副才能够让整个在野党更有气势。我说大姐你也讲太快了，卢秀燕市长都还没说要选，好不好？这种话就已经出来了，代表什么意思？代表了蓝白营的合作让某一些人是紧张的，而那些人到底是什么政党、什么想法，我不敢评论。但接下来，我觉得在野党怎么样能够整合得更顺畅，然后提出更多让民众有感的政策，会是接下来蓝白阵营在野党最主要的方向。我觉得博弈刚刚提的，因为代表很大一部分国民党的论述，我觉得对国民党来讲非常非常危险。我还是语重心长的说国民党照博弈刚才的论述，就是从柯文哲刚刚踏出法院那一刻起，就再度被柯文哲跟民众党绑架而不自知。我现在讲这是价值的问题。国民党今天刚才赵博弈的讲法讲，柯文哲现在心中看来不在乎未来要不要选总统，他在乎的是可不可以把赖清德拉下台。如果博弈讲的是对的，那今天你们要为柯文哲所讲的话全部都要背书吗？今天柯文哲已经跳出来讲，这叫冤狱哦。你们国民党之前踩的线在哪里？以郝龙斌为例，2024年年底，郝龙斌的讲法是图利罪绝对成立，而郝龙斌这时候为了选党主席，他讲的是不应该压这么久，这有层次上的差异哦。认为他有罪，可是认为说法院在认为说要不要压的状况底下，可以有一点伸缩的空间。这样讲好了，白银喊的是清清白白，对。蓝营呢，大部分听到的是，我也问过，不要压人取供，不要压人取供，这个是有程序上跟实质上的不同。对，但是已经不一样了。今天你看到博弈刚才秀的那2个重要人物的讲法，当傅崐萁讲说什么证据都没有，什么证据都没有，国民党讲金华城案什么证据都没有，你在打脸你们一堆台北市议员啊，金华城调查委员会那里面的那一堆国民党议员啊，你们都被傅崐萁打脸了，这第一点。第二点。罗智强啊，成立什么政治迫害委员会？我跟你讲这个是很清楚的差异。你对于法院什么层次要压人，什么层次要就是所谓羁押禁见，我认为讨论这个层次你们讨论啊。可是当你已经退到柯文哲所讲这叫冤狱，就是那个在市长是300万没问题，沈清清1500万没有，北检收没收到东西，然后这个不孝图利罪。等等，然后这不叫公益侵占，你全部都认为这叫冤狱。国民党，你要确定你这样可以说服多数的人，所以我回来讲，柯文哲战略已成。今天请问国民党哪一个人敢放个叉出来跟大家讲说柯文哲这是有罪的？你们已经退到没有任何一个国民党的人敢出来讲这整个案子柯文哲是有罪的，好好面对司法，没有今天国民党现在全部的出来都是顺着柯文哲这样论述走，所以我回来讲。博弈，你刚才讲说柯文哲，2028年对柯文哲没那么重要，这是也许是你的评论，我尊重。可是对柯文哲而言，我的判断是，接下去他会看他的声势的强或弱。2016一战，2016一战，2016一战，2018再一战，而他自己的气势，他能够继续有很高的气势的话，你们国民党就是还债的时刻。来，我讲句真的好了，柯文哲案蓝白当然有不同看法。柯文哲案。民众党，我每次都讲，小鬼也知道，清清白白。是啊，国民党从头到尾就司法判定，不要压人取供就好。国民党现在绝大部分，就我所知道，有99%都认为柯文哲的案子我们不予置评，因为我们不是司法单位。如果有一些国民党的人认为柯文哲是无罪，那我也尊重他的讲法。但是柯文哲有没有罪，党主席已经告诉你答案了。尊重司法，这没有什么好讲，所以不会因为国民党的人觉得柯文哲有没有罪，或者挺不挺他有没有罪，而造成未来蓝白合能不能合。因为很简单，柯文哲有没有罪，必须要柯文哲自己来处理啊。他接下来官司打不打得赢，包括他的证据提供的好不好，这不是蓝营能够管的。我们也没办法提供律师，他自己也有律师。所以我说，对于蓝白合接下来，你说一定会有很多需要磨合的东西。当然，柯文哲出来了，又有很多不一样的状况跟变数。但是目标方向是一样的，那些小小的东西，我想对于你说蓝白合会有什么影响吗？然后现在国民党人说柯文哲有罪，国民党人说柯文哲没罪，蓝白就会有状况吗？不会，因为现在最大的大头已经告诉你答案了，就是柯文哲案依法办理，不要压人取供就好。我们不会刷有罪，我们也不会刷没罪，因为没有人知道他有没有罪，因为没有判出来答案嘛。再来你说，罗强推动这个政治破坏条例，我老讲这个不是。只会让柯文哲能够使用嘛？你说也许是为他量身定做。接下来蓝绿白任何一个人，任何一个台湾的民众都不要被政治所谓的有任何的破坏。我们想推动的是这个方向啊。当然
不喜欢的人还是不会喜欢，我不会想来说服那些不喜欢的人，因为他们有他们的想法。但是就在野党而言，就很多至少我们所了解到的中间选民而言，已经告诉我们答案，包括你大罢免就是一个答案告诉你啊。你说大罢免32-0，我也必须要讲啦。你说柯文哲有没有帮助？再怎么样，当然有嘛，他催出他民众党的票来嘛，这确定的嘛，对不对？这个我们蓝民从来到尾没有任何一个人去想要反驳柯文哲，包括民众党在大罢免上面出的力量，所以我们都承认。那现在你说我们被柯文哲绑架，那我就想问个问题啦，不要说绑架不绑架了。任何政党都能够合作，在野党跟在野党当然能合作，包括执政党跟在野党都能够合作。你现在民众党跟民进党有没有办法合作，才是你执政党现在想的办法呀！你在一路的把柯文哲一直骂他，一直攻击他，一直不停的去批评整个小草从上到下，那你接下来还要不要这些人的票？你必须要想清楚这个问题啊！你现在天天说，哎呀，国民党跟民众党怎么样怎么样，国民党被柯文哲绑架怎么样怎么样，那我就问了，如果你用这种态度，绿营想持续的走下去的话，我会跟你报告，不要说2028、2026，很快就是一个告诉你答案的日子了。如果你们坚持的就是排他状况，执政党我就是排他，我就靠我自己的40%跟你战到底。那我们也尊重，而且我非常的欢迎，我也期待绿营从头到尾就用这个论述，继续的骂民众党，继续的骂柯文哲，继续的批评黄国昌。因为之前已经告诉你了，你们民进党的支持度没有这么高啊，你们大罢免能够吸引到中间选民没有这么多啊。如果你还要用这种态度继续的硬干下去，那我只能说最后有什么结果，那就绿营自己来承担就好了。来，任俊，你在这个位置上面，从去年8月份还记得，那时候从民众党内部查账开始，一路上因为还有包括你帮代导去那个所有的账啊，包括海渊啊，他们有那些一路到现在。那当今天柯文哲出来所讲的，他告诉你这是个冤狱。馆长在今天陪着柯文哲出来走的时候，他就直接讲说，你看到那些小草。这就是在教训赖清德，给赖清德一个教训。在未来，包括柯文哲他所讲，媒体上面讲，是不是还要会不会要巡回全国，感谢小草，所有这些跟你看到，跟刚才博弈也特别提到，那他们跟民众党当然某种程度会有差别，但是未来蓝白合，尤其柯文哲在这个里头，他的目标只要把赖清德拉下，对蓝白之间未来不会有任何阻力了。我先讲啊，我个人解读柯文哲所谓的冤狱，应该是单纯指金华城案。那因为柯文哲的案子还有其他的，包含政治现金、侵占公益及背信嘛，这些东西到目前为止都没有触及到柯文哲在这一次司法官司里面，因为现在看起来是侦办的东西，收押的部分都是针对金华城。不过我先讲，我刚刚听博弈这样讲，我其实觉得蓝白今天最大的共识就是，只要不是赖清德执政，能够让赖清德下台这件事情，就是他们最大的共识。至于大家谈论的道德、谈论的司法、谈论的东西，不是现在国民党或民众党要去考虑的。那我觉得这就是退到了政治的最底线嘛，就是我只要票，其他的我不管。那能不能说服民众，这个是民众自己要去判断哦。您刚刚提到说我对这个案子的看法，事实上，我觉得柯文哲就是一个政治动物。他今天完全展现了他的兽性跟他对政治的野心。什么样的人在出来的时候会特别换上纯白色 KP 这个服装？所有的人一致。我对这个 KP 这个 logo， 我个人有我不同的看法啦。如果大家还知道当时在谈柯文哲的政治现金的时候，你用竞选总部所收到的政治现金去委托外面花了70几万，委托外面公司制作了这个 logo， 制作这个 logo 之后，你用个人授权的方式把这个 logo 授权给了木可公司，木可公司据此可以去做那些什么竞选小物什么的，然后扯出一大堆木可公司的烂账。柯文哲今天一样穿上这个印有 KP logo 的衣服，因为很简单，他在告诉大家，我柯文哲是回来的，民众党一样是我的，所以今天没有黄国昌是非常正常的嘛。大家看到柯文哲在这个面对媒体时候的这个状态，柯文哲直接他的脸书放了这个啊，他在车上面的时候是怎么跟他的这个支持者群众挥手的？而且在这个挥手最后的，你知道最后 ending 的话叫做什么？你知道吗？绝不投降，绝不屈服啊！这是柯文哲面对政治司法问题的时候，他选择用政治的方式去讲。我们就问，今天这一个柯文哲出来，他为了什么出来？因为解除羁押禁见嘛。柯文哲的说法叫做什么？我个人的苦难过去了。请问这两件事情不一样吧？司法还在侦办啊，可是他告诉大家讲说，我个人的苦难过去了。
所以他其实在传递一个讯息是我是无罪的。这两件事情不一样吧？司法还在侦办啊，可是他告诉大家讲说，我个人的苦难过去了。所以他其实在传递一个讯息是我是无罪的，我根本是冤枉的，我就是被弄的。所以我刚刚讲说，为什么他的兽性跟他的野心在今天是完全展露无遗的。刚刚有提到说他去讲这个什么韩国瑜那什么，我老实讲，我其实觉得世上苦人多。对。可是他举的那个例子，居然是因为他在看守所里面有9个同学，9个同学里面是4个车手。我就讲，你讲那个车手，当然有些人会觉得说，哦，对啊，这个因为赖清德执政无能嘛，啊，所以你诈骗集团很多，我也理解啊。但是我们个人对于车手也很深的痛觉啊，对啊，因为有太多人，你们搞那个车手。搞到多少人被你们骗？我们家也有人被骗了。对，就是你，结果你今天把它变成就是说，哇，我从来不知道这个社会的阴暗面是这样。我不懂啊。你担任台北市市长，你也去关心过游民啊？你知道今天网络上在讨论的是什么吗？柯文哲说，我看到这些人那个钱卡没有钱，连170块的挂号费哦，他都怎样？马上网友在讨论，请问告诉我，现在哪里有170块的挂号费？柯文哲呈现出来是他对社会是完完全全活在自己的状态里面。当然，他想要表达是关心这些人，我还是这样强调，就是说这一些人他不是没事在那里找地方睡、找饭吃，他是因为有涉案还在侦办跟调查过。你把这个东西把它转而变成说，哇，他让我看到社会的最底层。阿北，你要不要去看看被你那几个认为社会底层的车手诈骗的那些家庭，他们的状况是怎样？你怎么不去关心他们？好，我再回来讲哦。柯文哲今天他说他礼拜5的时候说要深思一下，我从那一天的时候我就说他绝对不是为了钱在烦恼嘛，就一直有讯息说什么柯家的人只凑得出5000万少2000万，所以有刚刚的那一段说什么柯文哲什么之前的3000万，然后卖地的2000万，柯家的经济状况是这样吗？如果大家还记得。柯文哲在选完总统之后，他从民众党拿到了多少的总统选举补助款？他拿到了是7380万呢、他其中拿了4300，我现在都引用柯家的人的说法，7380万里面他拿了3400万去买了一个办公室。柯文哲的说法是放在我的名字下面比较好监督。你用最简单的算术去算，7380万扣掉4300万，是不是还有3000万？柯家说他们还卖地拿了2000万，所以他们全家的钱就只有这么5000万。大家可以去 Google 一下，柯文哲在竞选总统的时候也必须进行政治，也必须进行财产申报。当时申报的金额是2464万4212元。柯文哲在备注栏里面还备注了一个422万的公保给付，因为是后来卸任台北市市长之后才有的。对不起，你们家的现金一样有2-3千万呢。结果抛出来的讯息是我们不要去求别人，我们不要给别人负担。对，因为借了要还，还是你们比较想要不要还的？我不懂。但你最少我都没有去计算那些什么你们口中那个12000的谁说去什么阿北从谁收了哪些钱？对不起，我刚刚的计算方式完全不计算这些哦。这是你公开自己财产申报里面，你告诉我说你2年的时间，你们家2-3千万都没了。结果放一个讯息出来，告诉大家讲说，哦，我们好穷，我们有骨气，我们不去跟别人借，我们想尽办法要用柯家人的力量。你觉得你说服得了谁？我对不起，最少我说服不了我嘛。柯文哲在今天所谈的这些东西，事实上非常有趣，你知道吗？他甚至还特别提了很多法警都是柯粉，又来一次哦，因为有个法警鼓励他哦，不要改变。他说哦，所以我就讲，他其实所有的东西，今天的目标其实非常清楚。我为什么不觉得他是为了钱？因为很简单嘛，今天这种场面，礼拜5做得出来吗？做不出来啦。今天大家齐心一致，哇，这个每个人就柯文哲讲一句，下面就在那边赖清德下台，赖清德下台。那你告诉我，这不是一个政治场合的动作，那这个是什么？好，我必须讲哦，
民众党当然有一些人，刚刚比如说博弈点到说，哦，看看谁没去嘛，这个黄珊珊是一个很特别的状态，因为博弈去点他嘛，哦，你看黄珊这里他直接就先发脸书，阿北可以回家了，但我因为还要出庭作证，短期内不能与他接触，但是黑暗终将过去，黎明终会到来。我不管黄珊发文的真实的用意是什么，但是这是一个学法的人，我认为是很基础的，因为我自己还要再出庭，这一搞下来，而且其实在他的解除羁押禁见的时候，里面的但书就有这一个，你不可以跟他接触，不可以接触，还没有到庭作证的证明，对嘛？阿贝上一次这个放这个出来的时候，不就是因为到党里面去开会，结果大家讲说你对不对？开会，因为一大堆人都是要被传去当证人的，有可能会转被告的这一种，你们在这开会，谁知道你在搞什么？所以黄珊他是一个聪明人，他很清楚的知道这里面不要再给自己找麻烦。可是我就回来讲哦，就说蓝白合的这件事情，对于国民党来讲，一直在强调蓝白要合作。我刚才已经讲了，我的前提是，如果你只是为了拉下赖清德，把台湾的政治变成我只是为了要选票，最后拿到权力，这中间不管你们质疑跟批评，没有人在这里有资格说柯文哲有罪。我必须强调，因为他必须由司法来判。但是现在蓝白合作的最基础的居然建立只有在把赖清德拉下来，那我也觉得你把政党的合作的这件事情看得太为粗鄙了啦，太为粗鄙了。谁说一定要给赖清德当总统？我也没有觉得啊，赖清德当总统有比较好吗？民进党里面骂了一大堆啦，我讲白也是这样啊。可是对于柯文哲的很多事情，因为他也牵扯到，特别是金华城案，在现在的这个阶段里面，连蒋万安执政的台北市政府都一样要去跟所谓的鼎悦集团谈说你那20%的部分，事实上是非常具有争议的。而国民党的上上下下今天不管蒋万安了，反正蒋万安也说可以理解这个民众党哦，可以怎么样？所以今天把底线退回到就是说最高。我刚刚听到太多的说法，居然都是因为我们只要拉下赖清德。但是你今天回来看，蓝白真的有可能合吗？刚刚博弈做了最好的诠释啊，我们卢秀燕都还没讲话呢，对啊，哪来怎么会卢副？对，说插嘴就对了，还没有讲对，怎么有卢副的问题？这个东西其实老实讲，现在是弄了一个很美好的一个愿景嘛啊，我们大家实质上还做。现在的蓝白合权力基础建筑在立法院的2党席次，那个立委的席次已经确定了，所以他们才有合作的空间。但现在接下来要谈的合作是如何去分配那个席次的比例。你说国民党看刚刚博弈这个，赶快要插嘴，而且插的是对的时候，你就知道嘛，真正到蓝白合，其实老实讲啊，到目前为止，我个人在看啊，那都是一个美丽的口号而已啊。好，每次问到这，来将军。那你骨子里面是那时候是在国民党，从国民党一路出来的嘛，对不对？好，这时候就要问，因为长期以来都在讲，因为刚才博弈也有提到，民进党你们要想的是你们自己跟民众党之间要能不能合作或者什么什么，你们如果硬要讲，好没关系，蓝白有6成，对，然后绿营你4成，当时2024合不成，某种程度大家各有算计。但是蓝营经过了2024没有当选，然后这一连串包括被大罢免，然后这个白营柯文哲柯前主席以肉身就直接进去做了1年，把所有这些摆在一起以后，2026、2028这所有的因素摆在一起，谁能挡？当博弈讲说很多那柯文哲也好，或是蓝营尤其是大罢免32席那些立委，当都经过这些以后，柯文把赖清德。把民进党拉下来变成唯一主轴的时候，这漠然配置能御，谁能够挡得住所有这些？而柯文哲现在看起来，包括他定调冤狱，包括他讲的很多，甚或今天我还看到有民众党的是台中的民意代表吧，还有直接讲，那要不要叫橘子回来？搞不好对，搞不好橘子有拿，柯 P 没拿，搞不好是橘子拿了，柯 P 没拿，就是所有这一切，他已经告诉你，可是案子总会往下走。一审这个案子看起来在12月底有可能辩论终结，那如果是照一般常态，假设年底辩论终结，大概明年2月左右可能宣判。就你不管再怎么拖，他大概还是会宣判。对，那不管他选不选总统那回事，而是说如果好柯文哲被判无罪，那是一回事。是，但如果万一他要是被判有罪，而且涉及到金华城，不管是贪污还是图利，那对蓝白的合作真的都不会有影响吗？大家先看江河树哈。
这个在民众党里面，我觉得算是有实力的。他跟黄国昌不一样，他是有实力的哦。他随便可以揪10几20辆游览车去六福村、去小人国，他很厉害的。所以他说什么？他橘子啊，赶快回来！你到底去哪里啊？你到底还在不在这个世界上啊？他说如果你们就说柯文哲有拿，他说我是有捐钱的人哦，我也想了解真相。那橘子你到底在跑什么？让柯文哲被关这么久，因为你跑，就是因为你跑，柯文哲才被关。那么我相信小草也想知道真相。他橘子，如果你还在世界上，赶快回来面对司法，就叫橘子面对司法。你拿的钱你自己扛。他说，假使柯文哲有拿，让我们知道柯文哲拿多少。如果柯文哲没拿，你回来还他清白了。就是这，江河树还在纠结橘子，橘子早就翻页了啦。我跟你讲，大家刚刚讲了很多哈，博弈也好，冠廷也好，我讲的我都能够接受，那代表蓝绿的立场我都能接受。我告诉大家，如果你用司法来规范柯 P， 你就错了。他有在管司法吗？柯文哲早就已经神格化了。司法是人在遵循的，我神我凭什么遵循？我是肉身菩萨我进去是帮你们受罪的，司法来规范我，别想。所以柯文哲如果民众党想要在2026搞出一片江山来，他不能说我不选2028，他不能说，他不知道2028我不能选了，还有重罪条款，还有好多约束所以柯文哲没该跟你讲法的啦，他没在跟你讲法，他在传教，就是谁说我不能选？我要选你怎样？除非赖清德怕我，才让我不能选。他一定要这样讲啊，不然2026民众党怎么办？那刚才博弈有讲，就是说，其实蓝白现在共同的目标是拉下赖清德。民进党曾经也犯过这种错。2014年，民进党绿跟柯文哲唯一的目标就是台北市不要让国民党继续执政，要拿下连胜文嘛。后来推出了柯 P， 柯 P 赢了。那后来呢？后来柯 P 有效忠民进党吗？不到4年，2年多就翻脸。所以柯 P 会去翻民进党的脸，那柯 P 怕不怕国民党翻他的脸？所以柯 P 会去翻民进党的脸，那柯 P 怕不怕国民党翻他的脸？永远都会想到，我现在挺你，如果国民党赢了，我一样被关呢。你当总统了，我被关，你一定会特赦我吗？你一定会帮我吗？柯文哲一定有这个怀疑，因为他曾经这样子搞过民进党，他也会讲，如果我这样死心塌地的挺了国民党，万一国民党翻脸呢，他会怕。所以我要告诉大家，柯 P 他现在营造一件事，你们这31+1就32，包含高虹安，能够度过这个罢免，你以为是黄国昌啊？你以为是朱立伦啊？是我这个肉身菩萨，用我的肉身让你们过关。这他今天出来讲不就这样子吗？因为是检察官让32个大罢免大失败。那他没有说因为是我，他说因为检察官，就是因为柯文哲用肉身解脱了你们这32个面临罢免的人。你不谢谢我，谢谢谁？法律我没在怕了。然后他讲了一句话，我也傻眼，你知道？他说我跟你讲，我是进去才知道，羁押跟坐牢不一样。原来我坐了32年的牢啊。对，我当了32年的兵，原来我坐了32年的牢，不一样嘛。我讲坐牢是一种惩处，你犯了法被判定之后是一种惩处，当兵是国民的义务所以他今天讲完之后，我朋友就跟我讲说啊，于将军，原来你坐了32年的牢啊！你跟你旁边那个，对他做的比我少，我犯的罪比较轻，对，他很早就放出来了，重罪。我32年我是贪污还是图利啊？没有判到这么重。对，我干32年呢，我原来我32年比他还重，他才28年半，我32年呢，所以他今天讲说坐牢原则上就跟当兵一样，有倒换班啦，有出公差勤务啦，我们被羁押不一样，在里面不见天日。哇！我身边朋友说，原来于将军你坐了32年的牢啊！我到底犯了什么罪啊？这是我要讲，我犯了什么罪？我是保家卫国，我是为国为民啊！那他就是用置换概念的方式，所以很奇怪，也没有一个当兵的出来抗议没有半个没有半个大家感同身受啊！怎么没有半个？现在参谋总长还在坐牢参谋总长还在服役啊，对不对？国防部长也在坐牢啊。那个3女总司令都在坐牢，他们都超过40年了，到底犯了什么罪关40年啊？所以你看他这样子举例，没有人在意。
换成我们在座任何一个人讲说坐牢跟当兵一样，我告诉你被你骂翻了。柯 P 免疫没差，对，他没差，你不觉得这是严重的失言吗？坐牢跟当兵一样，我今天听了，没有半个人出来骂，也没有小草出来讲，我当时只讲一句，我说哈，为了钱当兵，那你去当佣兵，我就被骂翻了。一堆人说啊，那你终身俸捐出来，我说那你把32年轻松韩国，不管你。现在柯文哲说坐牢跟当兵一样，没有人骂。然后第二点哈，我告诉大家，检察官怎么起诉柯文哲没在信，他直接骂检察官。那未来你认为法官宣判呢？即使重罪条例第一审超过10年，你认为柯文哲会服吗？柯文哲会服吗？你就是怕我参选才这样子搞我，只有我可以把赖清德拉下来，他一定会这样讲。他如果不这样讲，他未来怎么走？他一定要这样讲，因为未来的司法诉讼，他现在已经定调这是冤狱以后，你不管怎么判，你不管判多判少判什么，你只要判了就一定是政治迫害，因为他说这是冤狱啦。你看罗志强都已经呼应了，他要推动政治迫害调查条例。那柯文哲我就是政治迫害啦。你们判我再多，不管28年半还是像我一样被判32年，我不是被判30，我是服役32年哈。那柯文哲说政治冤，这是政治冤狱。所以他2028年，他到目前为止绝对不会松口。然后呢，我告诉大家还有一个关键的问题，只要能够拉下赖清德就好。你认为现在柯文哲的声量跟卢秀燕的声量能比吗？我只问这一点。如果再来一次民调，你认为柯文哲的声量跟卢秀燕的声量能比吗？柯文哲绝对是压倒性的过关，因为如果会比卢秀燕会高。为什么你知道吗？我这样讲哈，小草不会接受卢秀燕，因为卢秀燕太低调了。卢秀燕你看从参选主席到当市长，他太低调。柯文哲就是超高调。现在的政治形态哈是要自我行销。柯文哲就是拿肉身菩萨，我命都豁出去了，我自由都豁出去了，只要我能够拿下赖清德，这种魄力，卢秀燕比得过吗？我是觉得哈，卢秀燕跟柯文哲之间没有说终须一战，如果今天柯文哲的民众党有独立打掉民进党的资历，他不会跟国民党合。国民党自己可以凭一己之力干掉赖清德，他们也不会跟民众党合。就是两个人独立是打不过的嘛，他们一定要合。那我就讲嘛。你只要和，就有主帅跟副手的问题。主帅是一把抓，副手是不能讲话的。你认为柯文哲不知道吗？你要讲好，当然这个例子不是完全是恰当，但是因为这两位没有涉及到犯罪问题。2000年的时候，如果连宋跟扁不是经过内战，2004年怎么和宋楚瑜会屈副手吗？不会，因为宋楚瑜的票比连战高啊，高。但是他们知道，单凭一个宋楚瑜，单凭一个连战，就单凭一个国民党，单凭一个亲民党。打不过嘛，是，所以那个时候讲，只要这两个一合，势必能够摧枯拉朽，没有错。2004年那一仗，当连宋宣布和的时候，一开始的民调几乎1倍，对。那后来好，你不管有没有2颗子弹或者什么 anyway， 但到最后就是陈水扁就是赢了2万嘛。可是那个过程意思就是，为什么刚刚要举说蓝营这次面临过大罢免，白营是柯文哲这次面临到这次羁押的问题。如果当时不是有2000年那一仗，连跟宋。尤其宋怎么可能会我票比你多这么多，结果我去当副手，是不是？对，所以现在将军现在就是你刚刚讲的对啊，如果任何一个人靠自己实力就可以直接跟民进党对干的话，他们一定不会这样做嘛。对，问题就是当两边都是没有办法单独的时候，对，重点就总要有人要屈就啊。现在重点都出来了，是谁代表会赢？是谁代表会赢？柯文哲的群众甚至很多中间选民，他认为柯文哲会赢。因为柯文哲进去深造了1年，这很重要，柯文哲讲过，柯文哲自己讲过，政治人物没有蹲过苦牢，力量不够强。他讲过，那他现在他的学经历齐全啦，他的整体声量他会变成打赖第一品牌。柯文哲成为打赖第一品牌，卢秀燕如果想要超越他，不容易啦，真的不容易，尤其卢秀燕在明年。市长一交掉以后，卢秀燕没有舞台嘞。可是柯文哲呢，他可以按照这种，你看他不断的要1审2审，要不断的出庭，是啊，出庭的堵麦，出庭讲话，你认为他的声量会掉吗？对，你同意吗？
你说同意哪个部分？就是那个柯文哲会比卢秀会压倒性这样一个声势，未来哈蓝白如果真的合，如果照将军刚刚那个说法，就是白蓝合还是蓝白合不知道咯。搞不好那个声势啊，博弈你等一下回应，我知道你在这来过来。我跟我先讲哦，就是说此时此刻如果做问蓝白的支持者支持谁选总统，对，我认为今天如果做的话，卢秀燕可能还是比柯文哲高，可是。我觉得于将军讲的也不一定都不对哦，因为接下去几个月的时间是柯文哲个人秀，就是柯文哲他们现在打的对象叫北检，可是我就想嘛，其实这个事情你能撑多久？我刚才一直在提醒博弈跟国民党的朋友的是说，国民党今天对于冤狱这件事情愿意背书，因为你看到罗志祥的讲法，看到傅昆萁的讲法，就你们已经没有在切像博弈该脑筋那么清楚去讲说是压人取购，是所谓的该不该让他这个羁押这么久的这个层次，你们现在是背书柯文哲没有贪污，可这件事情会在什么时候后面这个盖起来的罩子就盖不住了？今天你骂北检可以，今天到法院到整个判决书是公开的，就是我们怎么样？你不喜欢台湾的司法，台湾的法官们。这个的判决还是有一定的公信力的，多少证据公开给社会大众的。那国民党就今天就已经这么早就决定了，要背书柯文哲清清白白，要背书柯文哲，这是冤狱。我认为这个你们自己去决定没关系。可是我要讲说，卢秀燕因为她最近的气势真的是没有之前这么高。一方面，我觉得最核心的点是因为她对于国民党党主席的确战，这件事情是根本性的。卢秀燕他很多的盘算，总之最后的结果是他不站，然后代理人啊，朱立伦能接受谁，卢秀燕能接受谁，让大家觉得国民党回到了过去我们认为宫廷政治嘛。那所以紧接着他自己市政也出一堆包嘛。这几天在网络上热议的就是大理这个垃圾山嘛，就是你执政了7年多，留下给台中是一大坨的垃圾，就这个事情会让大家觉得你的施政也遇到了问题，所以。接下去几个月的时间，我认为柯文哲如果要继续这样子啪啪照，他的气势当然会往上。那卢秀燕就看他有没有改变，然后能证明说他这几年台中做得很好，但我觉得很难，这个是一个点。可是我回来让我民进党讲一下了哈，就是说，其实大家我也谢谢你们关心啊。其实我民进党态度很清楚，过去1年多的纷纷扰扰，很多事情有我们该检讨的，也有我们其实默默在做，可是已经看到一些成果的。赖清德总统这2天接受平面媒体的专访，其实也讲得非常清楚，我们接下去就是4个优先。很清楚，经济、民生、弱势跟青年，这4个优先代表什么意思？就是我们过去1年多在朝野，然后大家这么纷乱的状况底下，其实你们知道吗？其实默默的做了几件事嘛。我们加薪、减税、增福利，讲白就这3件事。加薪，我们的公务员、我们的国军弟兄加了薪水，然后减税。大家知道吗？在此时此刻，如果你是单身年轻人，你有62万的年收，就是每个月赚5万以下的。是不用缴税的，这赖总统上任做的。如果你是一家4口，你家的年收164万以内，你家是不用缴税的。你家3代同堂，你们一家人的薪水212万以内是不用不用缴税的。就减税这件事情，人民收到缴税单其实是会有感觉的啊。这个就是过去1年多大家默默在做的嘛。那刚刚讲到说增福利，大家知道吗？在过去1年多的时间，我们包括很多女性，我们希望的就是什么乳癌的检测啊等等的这些。短才做几个月时间，因为有补助，多了几10万的人去做检测。其实这都是大家最后都会看好，你这个政府到底有做了什么事嘛？可是我们继续这样子做，那我们希望说，我们接下去立法院，其实总统也讲了，就是说民生优先，可以政治摆2边。那我们也有反省跟检讨嘛，就是我们也认为说，现在社会大罢免之后，希望修身养息。那这个东西我们也会努力的来说，就是针对人民真的 care 的事情，我们努力来做。那当然柯文哲今天这个避不掉嘛，因为柯文哲这一题就是全台湾的热点。对，那可是这个层次其实还是比较是在，就是说蓝白之间他们的关系是怎么样，那就看他们接下去的造化嘛。大罢免前，王一川讲罢免才是现在最重要的事情。大罢免失败之后，现在赖总统跟大家说，经济、民生、青年弱势很重要，以这4个为优先。当然啦，大罢免失败了，因为本来他才最优先的嘛，最优先那个失败了，才轮到后面的经济、民生、青年弱势嘛。这1年多来，我相信赖政府不会什么都没有做，但是以民众感受到的东西，我老讲，他们的心大部分都放在大罢免身上了。我相信，不管是从地方到中央，这种状况很明确，所以民众不喜欢，才会在大罢免的时候给出了那个答案。那接下来赖政府要朝着民生、经济、弱势青年来持续努力，我觉得是对的，这本来就是应该要做的事情，而且早就应该做了，而不是拖了1年多之后才做，已经慢了。再来，柯文哲，好了，讲柯文哲，到底能不能选总统？到底跟卢秀燕的民调如何？我觉得第一个重点
先等柯文哲确定能选，我们再讨论这个问题好不好？他现在能不能选都不知道啊，有什么好做民调的？不确定啊。如果明天判出来超过10年重罪，或者是直接很快就3审定验了，那已经没有柯文哲的事情了。现在国民党状况非常单纯，你说卢秀燕市长的民调高或低？我个人觉得现在不是重点，很简单，大家都知道跑马拉松，什么时候才要出最后的力？现在离2028还有一段时间了。你现在民调弄得非常高，那你接下来要怎么样再突破天际？那都是必须要考量本身的能量以及它的节奏。所以我觉得卢秀燕市长到底要不要接党主席，我现在党内都有共识，而且会全力的协助他完成他后续的2028可能所有的一些搭配吧，我能这样讲。我要补充一点哦。其实黄国昌当民众党党主席，跟现在柯文哲出来两个战略完全不一样。黄国昌是怎么样？黄国昌是努力的融入蓝营，然后能够抢蓝一点票，抢蓝一点声量，这是黄国昌。柯文哲不是，柯文哲是有目标，他是以攻为守，用打绿为核心价值，然后让蓝的慢慢融入白的，让蓝的慢慢融入白的。因为我到很多朋友那边去，他们在谈什么？那都深蓝的朋友了。他讲什么？他说。卢秀燕不错，但是呢，太优柔寡断。要他来跟赖清德，他被赖清德吃得死死的。要柯文哲这种人，你知道，置之死地于后生，跟他鱼死网破，就要这种人。那我就说，那你是国民党的，如果柯文哲代表国民党出来选总统，你会接受吗？他只要换掉赖清德，那又怎么样？这是我亲耳听到的。这是我亲耳听到的。所以我才讲，这是蓝营要注意的一点哦。柯文哲跟黄国昌不一样哦，黄国昌是拜傅根萁为老大，你讲什么我都挺你，拜韩国瑜为老大，来的话45度鞠躬。柯文哲不是66度鞠躬，柯文哲不是，柯文哲是有目标的，他只要打北检就是打赖清德，他骂法官就是打赖清德，而这些人深蓝喜欢听啊，因为别人不敢啊，他敢啊，别人不做他做啊，所以他讲得越凶，骂得越狠。全台巡回走得越多，他们会慢慢认为这才是未来拿下赖清德的共识。如果我们再举一个例子哈，我们先不管柯文哲就是他的那个案子判刑啊，能不能选总统，我们光以政治角度上，包括声量，黄国昌本来他不是一天到晚讲新北，结果后来第一次做出来的那个民调的时候，他跟川普差很多。后来经过这一整波，我们不是讲他基本上跟柯文哲那个时候在疫情的时候做法大概如出一辙吧，大概一路这样。结果后来到最近的民调里面，他跟川普已经差大概10%左右。就是更何况柯文哲讲起话或是引起的各方骚动或什么，可能恐怕会比黄国昌还要来得更引人注目啊。我先说吧。选举正常的所有人参选，不管是选民意代表、选县市首长，甚至选总统，正常情况没有违法情况，违法就不用讲了，直接打乱他。对，正常民众怎么投票，怎么投，投我喜欢的，反正就是这样子。所以你说现在你说赖清德蓝白是不是为了把赖清德拉下来，所以愿意投给蓝白合的那个人？讲实话没有违法，政治本来就这样子啊。我就讨厌赖清德，我觉得不想投他，可不可以？大部分都这样子嘛。所以选举当然他一定要遵守法律的规定，这个毫无疑问，这是最基本该遵守的。剩下只要大家符合法律的规定的，就是凭情绪来投票，这是一个情感的反射。而且我也不要举个例子，当然这例子我不一定觉得特别的贴切了。亲民党宋楚瑜宋主席第一次选高票就落选，所以刚刚小武才讲，所以第二次合作，第二次合作再失败完之后，那代表了政治人物原则上民众给他的机会快用光了，差不多了。第一次失败有理由，第二次再失败，尤其是学到总统层级的，会相对的比较麻烦。所以你看宋主席后面很多选举，他的票数实际上跟前面是有很大的落差了，因为毕竟政治是现实的。柯文哲市长第一次选总统，2024年失败了，他的下一次机会是2028，但是不一定代表他是不是要亲自选。如果2028再失败了，失败的不只是柯文哲本人，是整个民众党都会溃裂，因为这是小党天生的劣势。他整个资源跟包括地方的组织不够，这是为什么我们看到所有的不管蓝绿的政党，小党的你只要撑过2年没有出来到中央的，几乎全部都覆灭，没有办法，个人政党的末路就是如此。所以如果这一点民众党包括柯文哲的高层看不明白，那我们也没有什么好说的。这段是在对柯文哲跟民众党喊话吗？我在对我自己讲。对，我在对我自己发言。对，我不敢对民众党讲，我对我自己发言。可是刚才博弈讲的这段，那范老师，政治学里面这样是不是比较合理吗？是这样吗？未来一定会这样走了吗？我们刚刚讲到那个2000年总统的大选，
连战加上宋楚瑜是758万票，拿到将近60%的票，阿扁只拿到了497，只拿到39.3%，所以那个时候怎么算都一定碾压嘛。是啊，结果后来到了2004年，当初那个要把阿扁拉下来的那个愤恨值，我认为比赖清德还要高。结果后来到了2004年，当初那个要把阿扁拉下来的那个愤恨值，我认为比赖清德还要高。因为那个时候基本上蓝加上就连加上宋，还有国民党的盘就比较大，而且那时候从来没有政党轮替过，那是第一次，2000年对，第一次。而且我跟你讲，很多人甚至有一些带有省级歧视啊，这个就怎么可以让这个本省人当总统？这种那个时候还有这种文化，那时候还有新党哦。可是到了2004年，即便那个时候现在也还有新党，也还有，对，不过快差不多了，快消失了。这个结果2004阿扁拿到647万，就比他4年前还增加了150万，那连加送呢少了112万，那所以你要说那种仇恨动员，就是一定要把阿扁拉下来，那个愤怒那种痛恨，我觉得比赖清德现在还要严重很多，那个环境不一样，所以我是觉得，如果说蓝白想说我是要把赖清德拉下来，你没有很具体的这个理由的话，我不认为正当性会比阿扁的时候更高。何况赖清德在之前在今年就职满1周年之前，他的民调还有50%，他真的是因为我认为是被726跟823拖累了，当然你说台美的这个关税也有问题，但是这个事件总会慢慢消失嘛，这个大罢免大失败，我是觉得真的国民党真的不要把那个大罢免大失败好像真的当作沾自己，什么主流民意，这几个选区本来就是蓝大于绿嘛，所以但是赖清德这个大罢免大失败的问题会慢慢的消失嘛，因为随着时间过了，你明年8月再来谈大罢免，没有人会谈的啦。然后台美的关税问题，我觉得也会慢慢解决。所以柯 P 是这中间最大的一个变数啊，也就是他出来夹着他在里面1年，然后他觉得这是冤狱，他就是被政治迫害的，然后你们就是讲白一点，就你们民进党赖清德，你们就是要压我或者什么，这个一直不断讲，你觉得这个效应也会往下递减？会往下递减，会为什么？因为中白那一块已经跑掉了。现在就是变得越来越粘着的那个深白了。因为你说你真的相信他是冤狱吗？那柯文哲其实他今天讲话很技巧哦，他骂检察官，他没有骂法官，他没有，因为还没宣判。对，那我问你，他被羁押1年，请问没有法官同意，他也应该把那20几个法官痛骂一顿啊！你们凭什么压我？你们被这些检察官蒙蔽了，你们吃了那个检察官的迷魂汤，你们压了我1年，他敢不敢？他不敢。所以我觉得柯文哲还在做政治操作哦。那这股风潮今天当然烧起来，他当然我觉得会热一阵子。但是我不认为，你想想看，他如果要是真的全国巡回，虽然你今天看媒体可以看到，因为他有电子脚镣嘛，他还是每天要回报嘛。那可是其实台湾，因为台湾现在交通也方便，高铁从南到北，你只要高铁这样跑，晚上8点到10点回报或什么，其实也不是难事。他如果这样子真的就是全国这样跑，而且时间拉长呢，他就把那个效应拉长，因为明年2026 11月9日选嘛。我如果把这时间就是这样拉长呢，我让它的效应，它让这个效应一路往下呢，我觉得那个效应会边际递减。对，因为他没有什么主轴啦。OK， 那你到时候跟人家说我做的是政治冤狱，你觉得一般民众相信？你有办法去把邱佩玲告他？我根本没有透过邱佩玲拿过1毛钱，邱佩玲是乱讲的，栽赃我。去告乐天，去告妙天，去告妙天，你来看乐天是球队，乐天女孩妙天，你去告妙天啊！我根本没有拿1000万，对不对？啊，你污蔑我！我现在知道你喜欢哪个球队。乐天不错啊，去韩国也该去乐天世界。好，拉回来，所以我觉得就是说，今天他敢告吗？他不敢告嘛。这些事情，而且随着到时候一审如果真的宣判，他被判重刑。他现在被起诉是28年嘛。他如果法官那天他20年，那你就信用破产了嘛。你不能再骂法官啊。所以我觉得柯文哲他的这个东西从短期来讲，我认为是短多，但是我认为长是空。那另外蓝白的矛盾很快就出现了啦。现在在哪里？就明年的县市议员提名啊。
我光松信区上一次是选9席哦，国民党是当选5席哦。但后来因为那个谁两个去当立委嘛，黄宏威跟这个徐小溪当立委，这2席我柯文哲说我就要，你国民党要不要给我？不给，我为了你坐牢。这不会，这2回事情他们自己选。我跟你保证，国民党最基本的现在几席就一定提几席，我不可能连我的其次我都不提吧？那我不管啊，那我民众党我没有提啊。那很好，我提2席啊，我提2席的结果，我问你国民党就要掉席次？不会，我跟你保证，他提2席掉的是他。地方上的选举，我就跟你讲，市议员没有在让的，大家选过去都知道，各自有各自的盘呐，不会说我民众党提2席，然后就吃到我国民党的盘。蓝白合作。那现在是首党，所以博弈怎么合作啊？议员我要怎么合啊？所以你就跟柯文哲讲，欢迎你们派人来选。我现在我就讲，我欢迎柯文哲，民众党每一区派10个来选，好不好？不止2个，派10个。我直接讲了，好不好？都不用问，他有种派越多越好，这有种好不好？真的，对，蓝白没错，蓝白合，对啊，没有问题啊，因为这个已经超过这次现实了嘛。对，因为大家的票源某种程度，对，这个是不一样的嘛。所以我说蓝白合主要是单一席次的选举，这个的确要考量。可是既然讲到这里，来，慧珍，因为还有媒体上讨论到这个时候会进入另外一个层次。毕竟有人叫复仇阿伯，对，就是那满肚的怒火，对，你可以看出来那个讲话，未来会不会讲话会越来越充满了复仇的情绪啦，或者什么这些，所以有人就直接讲说，在未来2026，他会被自己，尤其像民进党的盘主要在南部，在南部那个地方，甚或他自己亲征，挑一个南部的地方，或跟蓝营讲，南部蓝营也很难赢，没关系，他去，也就是说，他要把整个民进党的盘或赖清德的盘整个搅完以后，2028让你们更难选，会不会？我觉得不，你是指他自己跳下去卷2028？要看他12月份。你说要被判那个宣判？对啊，如果被判的话，应该是连续市长。你觉得宣判对于民众好？我们这样分啦，少草白营支持者，中间选民，对，蓝营支持者，对，绿营支持者，对。宣判的结果有罪、无罪、有罪、重罪，这些对各自之间，你觉得会有什么影响？当然有很大差别的一个影响性。当然对小草来讲，我觉得对他们来讲，他们就没不管判什么，有10%是铁杆的哦，不管判什么，反正他就认定他。OK。然后如果你说是以蓝营的来讲，深蓝的也许就觉得说没关系，因为呢我也不管柯 P 有没有罪，但是没有赖清德对我来讲很重要。那种人呢，他就是我觉得他也不会在意，所以判什么也无所谓，也无所谓。可是如果比较浅的蓝的，他就会在意。如果你比如说这一次真的是用贪污治罪条例来判，而且是真的用金华城这个案子来判的话，我觉得那就代表着其实柯文哲不仅有犯罪，甚至从头到尾饭后就态度不佳。我觉得这会影响到，因为我跟你讲哦，柯文哲他们现在一直要操作的是什么？反赖等于挺柯嘛。可是我们如果是中间选民就会知道，反赖不等于挺柯啊。因为你挺柯，如果他被判有罪，他就是等于挺贪污啊。我觉得法律还是一个社会运作的一个底线啊。那现在你会发现柯 P 他就不去跟你讲，他就只主打反赖。那为什么他主打反赖？因为他就会把反赖集结在我柯，他就会等于反赖等于挺柯。当你把反赖等于挺柯的时候，你就模糊掉所谓的贪污这件事情，你就会失去对于所谓我们是非的这一个的坚持。那我们一旦对是非对这个不坚持的情况之下，柯 P 就有机会去诉诸那一些原本理性的人，然后就变成我跟你讲，现在一切有什么你要反赖，把这些反赖势力化为是挺柯。但事实上，就我个人认为。包括中间选民，包括绿的，可能深绿的，也就是不管你就是判无罪，深绿的还是讨厌他。但是浅绿的就不一定啊。我觉得现在是中间的浅绿的跟浅蓝的这一块，大概只有15%到20%的人，他们是真的会去看判决，他们也会认为你判什么很重要。因为比如说公益侵占，这个大家应该就很明确了嘛。那可能因为公益侵占可能2-3年而已啊。所以刚才会提到，如果是10年以上，所以重点只在贪污治罪条例的，像金华城这个案子，贪污或是图利，对这2个有没有被判？你觉得如果这2个有被判，对于柯文哲，尤其对于所谓的中间，不管是浅蓝的、浅绿的，影响就很大，因为而且这个影响大就会大到就会说，比如说可能我是绿的，可能也不一定准，但有人就会觉得说，如果蓝的
可以因为为了要蓝白合，然后结果就变成是说，哦，那个柯 P 我们还是支持他，或者是我们就还是说什么反绿对我们来讲很重要，没有赖清德对我们来讲很重要，人家就会觉得说，所以你们为了你们自己蓝白合，要牺牲掉这个所谓的法律的最基本的坚持吗？这就像这一次这个830。831还830，在那个立法在那个830，对，就是变成是那个首都。对，然后那个谁蒋万安都没有谴责这件事情，然后那一些警察被骑在头上这件事情，这个画面出来，我觉得他会对于中间或者是会觉得说，难道你们现在已经把蓝白合这件事情诉诸到所有最高，甚至是在社会安定，甚至是在我们对法律最基本的一个尊重，甚至是在司法那个公正性这件事情上还要来得高吗？这个我觉得。应该也是一般人没办法接受。我来回应一下慧珍姐的想法，没有错，任何东西都不能够逾越法律最基本的，这不管是哪个政党都一样。感谢各位。所以那个小虎哥是维持这个社会感谢各位根基。小虎哥守门员。好了，所以我要讲。柯文哲最后被判重罪或被判轻罪，我个人觉得不是最大的重点。最大的重点是柯文哲被判，假设如果被判刑之后，他的证据跟刑期能不能相符，这才是重点。我个人觉得不是最大的重点。最大的重点是柯文哲被判，假设如果被判刑之后，他的证据跟刑期能不能相符，这才是重点。就他讲他犯的这个罪，不管哪一个罪，他的刑责差不多就2-3年，判出来也是2-3年，那大家就觉得 OK。如果他这个罪本来真的就是10年以上很重严重了，证据都足够了，判10年，大家也都不会有任何意见，因为本来就该如此。国民党态度非常单纯。如果柯文哲被判了重罪，而且证据是明确的，不好意思，我们不可能容许他来选任何的，不管是总统或副总统，就是合作。没错，我们会跟民众党的其他人合作，但是不会跟柯文哲合作，因为大家都在看嘛，中间选民又不是眼睛瞎掉了，您要硬挺一个很明确，大家都知道他违法很严重，又贪污又什么等等，不会有人接受。所以对于国民党现在态度非常单纯。我不晓得柯文哲有没有罪，我只希望给他一个公平的审理机会。如果出来有罪，那就根据他被判的有罪的状况，跟他所拿出来的检调的证据，能不能够相符？能够相符，这本来就是应该要做的事情。所以小虎哥，你看到现在他们那个今天整个听下来，我觉得蓝营蛮确定的。听起来，第一个就是只有蓝白合的空间，没有白蓝合，就是蓝的一定白的一定是副手。听起来，第二件事情，那他们等于是也在看那个柯文哲的宣判，对啊，就是等于是有黄国昌跟那个小柯跟小黄这2匹马目前正在跑，目前看起来是小柯这匹马跑得比较快。但是呢，如果小柯这一匹马到最后被判可能用禁药有违规的话，那可能就会选择跟小黄这匹马合作，就是压换人，就是我觉得他们现在目前他们还是会看，没有说一定是要跟对，当然一定是啊，因为柯文哲跟民众党他们两个相近是等号，但也不是100%啊，因为毕竟民众党是一个群体嘛，那民众党的票又不是柯文哲1票而已，那如果柯文哲真的是没有罪，或者是他真的是可以出来选，那我觉得未来2028蓝白有没有机会合作，绝对会合作。而正副怎么选，我觉得那个时候再讨论，包括用民调方式或什么方式都不是问题。但如果柯文哲真的被判有罪，而且证据显示出来也的确是如此的话，那国民党态度，我相信一定很单纯，我们不可能挺一个罪犯的啦，就这么简单。我觉得很恐怖最后我再补一句，我要回范老师刚刚讲阿扁那个事情。范老师讲阿扁的事情，证明了一件事情。2028蓝白就算合作都不一定会赢，不合作一定输，因为执政的他或多或少一定有所谓的执政优势，所以这才是我要讲蓝营跟白营的人，现在你必须好好的想清楚，在合法的情况之下，怎么样能够让我们的支持者能够更好的为国家来效力，让不适当的所谓的执政者能够下台。这是我们必须要能够互相磨合的。可是我要谴责一下国民党，他们到目前为止没有为他们的幽灵联署跟这个联署道歉过。我觉得不妥了，我个人觉得不妥。我觉得对啊，我觉得其实这也是一件，其实让他翻页。对，就道歉让他翻页，我个人觉得不妥啦。我觉得他就是违法的，要不要羁押那么久是一回事，可是他就是违法。可是死不认错这件事情是让人家很生气的。我为什么在大气？我觉得这样，我觉得博弈刚才讲的话，
我相信代表很大一部分国民党的人。我代表我自己啊。对，我觉得很恐怖。对柯文哲的角度来讲很恐怖。对民众党来讲非常恐怖。白话文，我帮博弈翻译，我看不对，请指正啊。民众党还有谁有政治能量可以跟你们合作？就黄国昌而已嘛。所以我解读刚刚博弈讲的话的态度应该是这样意思。好啊，现在柯文哲出来，那如果柯文哲真的影响民众党或能够主导民众党，就让他继续主导。但如果到明年一审判决出来，柯文哲假如有罪，那柯文哲你居，那换黄国昌来谈。这个事情真的是民众党想要的吗？我要提醒的事情是这样没问题。这个博弈你的看法，国民党看法，我都一直尊重。可是如果今天一审判出来，柯文哲只要有罪，而且他贪污治罪条例，无论是图利或收贿，假如有罪，我说假如柯文哲假如给你们出招，他要求你们民众党跟国民党修法，他认为他是冤狱，他今年定调这叫冤狱了，那你能够救他这2招嘛？一招是总统特赦他，另外一招叫做就修法，他出招叫你们国民党修法，你们会说不吗？这第一点。第二点，他如果接下去跟那个国民党的候选人搭档，无论是卢柯配、柯卢配，还是卢昌配不管怎么组合，柯文哲附带跟国民党讲，条件就是要特赦柯文哲，因为我这叫冤狱。你们要先想好啦，这就是已经会发展的态势了。你们现在国民党的态度一副就是没有，只要柯文哲之后罪证确凿，我们只挺你之前羁押那一段后面就随便你了。你真的觉得小草会放了你们吗？不会，我强调，这不是他会不会的问题嘛？所以我来讲嘛，重点不是他判多少重刑或轻刑，是他的证据拿出来是不是符合这个刑期嘛？如果都符合了，那我不管小草讲什么，我也没办法硬挺下去啊。我们是有政党的人，又不是没有政党的人。博弈没有办法跟小草沟通，完全没有办法，他太理性了，他太理性了。我告诉民众党的状况因为博弈可能比较少被小草攻击，我们在座大概都很有经验对小草的状况柯文哲的能量大过民众党，民众党的能量大过黄国昌，所以黄国昌绝对要服从民众党跟柯文哲，这是毋庸置疑的。柯文哲是民众党里最大的，他的力量是大过整个民众党的所以为什么今天柯文哲一出来，造成民众党是全党普党同庆，所有的人都出去，他们的那个态度是叫什么？你知道？柯文哲今天叫无罪释放，他没有说交保他们民众党的态度是今天是无罪释放，还我公道。所以我的灾难到今天为止。那另外我讲，柯文哲的支持者，还有民众党，还有柯文哲最大公约数的人，他们如果要跟国民党合，只有一个要求：还阿北清白与自由，就这么一个要求。那国民党要不要还？国民党如果卢秀燕当了总统，我认为卢秀燕不会这么草率的做这个修法，因为卢秀燕跟博弈一样，算是比较理性的。那可是呢，小草要的不是理性，小草要的是管你那么多的，就还阿北清白。他们如果要跟国民党合，只有一个要求：还阿北清白与自由，就这么一个要求。那国民党要不要还？国民党如果卢秀燕当了总统，我认为卢秀燕不会这么草率的做这个修法，因为卢秀燕跟博弈一样，算是比较理性的。那可是呢，小草要的不是理性，小草要的是管你那么多的，就还阿北清白。那如果你不还阿北清白，阿北就自己出来选。那你说阿北不能选，什么有法律的关系？我再次强调，那是规范给人的。柯文哲是神啊，柯文哲在小草心目中是神。他们怕登记怎么选？他不管你，他就说你今天不让我选，就是怕我，就是怕我。所以我说你要跟这些沟通你要先了解他们的想法。所以说国民党绝大部分是理性的 ，OK， 可是理性的要跟蓝白合坐上谈判桌，没得谈，因为柯文哲大过民众党。来，任俊，最后1分钟，柯文哲今天交保出来，未来呢？国内政坛从今天开始，我觉得大家在谈论民众党有没有2个太阳的事情其实我至死不认为民众党有2个太阳，唯一的太阳就柯文哲嘛。今天柯文哲用他的政治实力展示了一切嘛，民众党就是他的。黄国昌充其量就算是个电灯泡，对不起，我没有负面的意思，因为黑暗的时候没有太阳嘛，他就总需要开个灯跟大家讲路怎么走嘛。所以你看黄国昌今天退居到第2线，这是非常正确的。因为未来所有民众党的动态，包含到刚刚博弈这么慷慨激昂的谈到民众党怎么样，什么卢昌配那个以后都不会再出现了啦。因为接下来国民党要看的是你柯文哲愿不愿意。其实老实讲，
我不知道博弈的群组会不会有没有出现一些讯息啦，就开始有人在讲说，那重提当年的当时的这个所谓的侯柯合作，到底是怎么个破局法嘛？所以国民党对柯文哲一定保有戒心，我不相信像刚刚博弈讲的说我未来一定怎么样，因为有太多失败的例子在过去是这样子走过来的哦。所以我相信接下来对于柯文哲来讲，他不会实质再去接党主席这个位置，因为上一次的这个经验告诉他，如果你今天再用党主席的权力，那你接下来很有可能面对到司法官司的上面，会成为你有可能再进去的理由。但是柯文哲没有放弃用他政治位置上面的光芒，试图去掩盖。柯文哲今天在这个出来的时候讲了一句话，他说：“民进党从来没想到台湾民众党如此的干净。”清清白白。这个话面对我还是强调，柯文哲有两个案子是针对他政治现金的那一块。刚刚提到说邱佩玲那些东西，都已经明明白白的证实，当事人跟中间的经手人都证实了，把钱给了柯文哲，柯文哲把它拿走。但柯文哲今天一样可以喊出台湾民众党干干净净。那我只能说，这就是他政治动物的一个兽性跟野心嘛。来，范老师最后1分钟。如果明天呢，黄国昌拿了一个联署书，修改总统、副总统选罢法，你们傅昆萁要不要签？很有可能哦。而且柯文哲可能就跟黄国昌讲，你帮我办妥这件事情，2年条款不用了。而且我们后面的立委比较没有实战经验，要先解决2年条款的问题啊。他就说我就大赦，你们继续干2年，因为后面要补的那几个没有政治经验，我们现在要战斗团队，你们这8个已经经过了2年的磨练，现在战力非常强，继续留在立法院，但是你要帮我办妥这件事情，联署，他一个一个找，傅昆萁要不要签？你这个其他的每个立委一个一个，你们这是大罢免。大失败是我的功劳，所以我真的是觉得国民党很快就要面临到这个压力哦。如果你不签，搞不好你们蓝营的支持者都打爆中央党部，你们不叫阿北啦，不让阿北选总统啊。所以而且经常会觉得说阿北现在是最有战力的啊，为什么不让他选？给他开绿灯呢？我真的觉得国民党的灾难就会像冠廷讲的，已经慢慢的逼近，而且我认为这个对柯文哲来讲，他是只赚不赔的一个生意。来，博弈最后30秒。我相信柯主席是有智慧的，做什么东西、什么提案对他好还是坏，他心里有数。有一些很莫名其妙，知道提出来就是要往坟墓里冲的提案，我相信他不会提，因为如果他真的硬要提，到最后下场他必须要自己再扛一次。所以我还是期待啦，在野党能够合作，那我也期待执政党能够找回初心，然后把台湾、把民众带向更好的方向。来，冠廷30秒。对，其实很清楚啊，因为赖总统这几天的专访对外的态度就是清楚了嘛，就是大罢免之后我们会反省跟检讨，那也希望社会可以修身养息。那我们当然经济啊、青年啊、弱势啊等等来优先。不过因为今天这个事情真的是太大了，大到就全台湾大家党政大家都很关心。柯文哲接下去也不会让台湾闲着，一定他会有很多他要谈的、他要讲的。但我们还是希望说，不管是民众党还是国民党，接下去行政团队。无论如何，现在是我们执政嘛，我们提出很多福国利民的法案的时候，跟预算的时候，也希望国民党跟民众党可以放下其他他们在乎的事情，真的好好来讨论，为台湾来努力。阿北今天交保出来，强势回归，对国内政坛，从今天以后会是什么样一个光景？我们大家拭目以待。非常谢谢现场所有来宾，也非常谢谢观众朋友收看，兄弟们，我们明天见，拜拜。